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。咱们今天继续分享海表当年推出的这个星战联名系列啊，这回来到了一个新的载具的这么一个克隆飞行员啊，因为我之前说过，这回拿到的这5款里边，只有一个是5个都是克隆人啊，但是只有一个是克隆人指挥官的科迪那款10轮战车，剩下的这四款都是克隆飞行员，但是载具是不同样式啊。这一款是威翼战机啊，这也是星战里面估计也是一个比较标志性的一个载具吧。反正我看着这个飞行器啊，我感觉就是如果现实的就比较偏现实那种感觉了啊。这个我稍微不同点就是这个旁边的这个类似于翅膀东西是立起来的，后边的尾翼是这样式的，就是后尾翼啊，两个后尾翼是这样式，但是驾驶舱的位置和机头的位置呢，这种超长的这个感觉呢，如果把这个尾翼打平啊，就是比方说啊，这是人形的胳膊啊，咱们比方说打成这样啊，来底下这弹射子弹啊，咱们给它放回去。打比方说啊，咱们给它放成这个样式。就类似于像现在的前掠翼飞机啊，就是那意思。但是科幻吧，星战系列啊，就是整体以科幻为主，所以呢，这个翅膀肯定是这个样式啊，而且还有3个脚架啊，这算是我觉得是从后边的引擎上看的话，这个马力也是不小啊。可以说这个系列里边出了很多的克隆飞行员的载具啊，我记忆当中不下就是我分享玩过的不下好几款了，可能后边还有更多啊，就是载具不同，角色都一样，而且里边我记得这系列中还有一个尤达大师啊，那个目前没有玩到，等有机会吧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玩到跟大家分享。其实那款我也想玩啊，里边比较还有那些白兵啊，那些也有这个类似于这个载具的一个形态，可能有的不太好淘，不太好买啊，或者怎么样的，看找机会，毕竟这是一个很古早的这么一个系列啊。飞行器依旧是啊，咱们把这个起落架收起来，这个起落架是在这个上面的，当然如果收起来也能收啊，给它打到这个位置也可以啊，也能够收起来，因为这块是可以转动的嘛啊，但是两侧这是人形的手臂啊，用手臂的形状扣这个里边就是不是很紧。驾驶舱的位置呢，我看看啊，能不能打开？因为有的驾驶舱，这个系列有的驾驶舱是可以打开的啊，这可以，也没有小人啊，但是刻画什么的一丝不苟全都有。然后变形呢，其实这就像我之前分享的那款，从底下一看就能够看出来变形是怎么变，就是之前分享的那款飞行器啊，是立起来的那款飞行器，叫什么我忘了，好像叫是阿纳金天行者呀，还是詹戈费特，对，那个飞行器啊，跟那个变形差不多啊，这能看出来啊，所以咱们现在该把这个超级简单的变形给大家展示一下。首先两侧拉开人形的手臂和手啊，就是这样打开，然后这两侧翻过去，翻到这边来，这两侧打开，这两侧打开是人形的这个侧裙甲，然后左右打开，
这个时候咱们需要把后边的驾驶室这一块啊，给它往上挑起来。不挑的话，有一个影响就是这个看这个前起落架嘛，你要给它腿，因为腿咱们要转过去啊。如果不把这块挑起来，这个起落架跟这块有阻挡。哎，这脚底板是这样式的，所以给它转到后边来，啊，这条腿就没什么了，因为这条腿没有起落架啊，只有一侧会有这个阻挡的可能啊，咱们要把它变成这样式。然后上半身的变形就极度简单了啊，这个引擎咱们给它拉下来的同时，人形的头雕上来了，这两侧放到后面，这个起落这个前驾驶舱就这样挑起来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两片咱们要给它放到后边，这个胳膊给它转下来，肘关节，然后再把这个两个翅膀这两片给它转到上面去，这就是手臂的变形。挑起来，好，看看这块能不能转啊？转不了，只能把这个肩膀挑高，然后转过来，这两个翅膀放上去。但是胳膊确实很松了，已经很松了。然后头雕貌似还转不动啊，所以咱们就不转了啊，因为古早的东西啊，怕给人怕把它朽坏啊。好。站立性方面呢，其实我觉得多少后边应该再加一个脚后跟应该会好一点，但是目前来说站立性真的一般，能靠着点后边去站吧，然后或者要么就调整一下这个腿啊，大腿和小腿这个地方的这个关节，或者这个脚尖啊往前来一点，就是类似于这个样式吧。微翼战机的这个克隆飞行员咱们就变完了。其实说实话啊，这个跟咱们之前分享的几款一样，这款其实美型上也有硬伤，包括它的胳膊小臂如此之粗。然后呢，虽然这个两个裙甲这个展开两个裙甲倒是算是个加分点，但是这个身形配上这么细的胳膊，这么粗壮的小臂，再加上这么细的两条腿，其实你会感觉上下有些失衡。我的感觉是有些失衡，加上这个头啊，整体的感觉会有一些怪异。反正你们是怎么想？反正我感觉这一款挺符合这个系列的设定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玩具线的设定就是保载具。真的这回载具保得很好啊，人形其实不能说惨不忍睹吧，但是也的确没有多好看啊，这个算是丑逼这个行列里边的一员了吧。好吧，这款微翼战机咱们就玩到这啊，变形很简单啊，设计上没有多巧妙啊，人形的美型度上也比较差的一个版本。如果你想凑不同的这个克隆飞行员的这个角色的话，这一款我估计你就是忍痛也得买，你觉得它丑也得买啊，毕竟凑这个系列嘛，凑不同的这个载具的版本啊，所以可能会买。如果有人会买的话，会摆载具的可能性极大，我感觉啊。好吧，那么这个呢就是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，谢谢观赏。